真的，我今天必须要澄清一下，我唯一的收入来源就是卖猫，就是卖这个小可爱。然后那些主动找我私信，你说2000能不能包的男性朋友们，干啥呀？这干啥呀？不是我都长成这样了，你们还能就是能对吧？然后咱们还是主要看这个乖乖，你看这个乖乖他多乖呀，性格还多好的，他也是个 DJ，我啥也没录，我啥都没录的，他全身赤裸的在你们面前，你看咱们以后还是好好看猫好吧？看他就看他。